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今天我们为您带来金钱豹道琼斯指数走势分析。今天我们将用日图与1小时图为您分别分析道指在未来2至3周以及今明2日内的走势。由于目前恰逢美国的劳工节假期，并且投资者等候欧美等国央行行动的明朗化，因此美国最近的市场成交量格外清淡。隔夜的美国公布了8月的制造业 PMI 数据，再度跌破了50的荣枯分水岭，且萎缩程度创下了3年来最快。风险资产纷纷流出了高险股市，道指隔夜盘中大多数时间维持在平盘下方，不过苹果公司股价的强劲表现带动了股市在收盘时探底回升，道指削减了日内的跌幅至 0.42%。 从日图上来看，道指过去12个交易日中有9个交易日收跌，且已经逐渐脱离了13300点的年内高位。目前该股指勉强守住13000点的重要心理关口。首先来看道指在日图上的技术指标 MACD 和正负 DI 均维持了大幅的金叉，给出回调信号。而在趋势动能方面， MACD 的柱状图在零线下方保持了较高的水平， ADX 动能线也自低位向上拉升，同时暗示道指的回调动能强劲。震荡指标中 RSI 独值下行跌至了中线，仍有继续进一步下跌的空间。再来看道指在1小时图上的技术指标 MACD 出现了死叉，但柱状图手段给出了极其微弱的回调信号， ADX 则形成了金叉，但动能线低位震荡同样给出了模糊的趋势信号。震荡指标中 RSI 在中线附近始终维持波动，同样给出了模糊的趋势指引。震荡指标中综合来看，技术指标显示道指中长期回调的趋势非常明显，但短线的趋势仍不明朗，交易信号极其微弱。下面我们来关注道指在1小时图上的阻力与支撑。第一支撑位12976点，而上行的初步阻力位为13177点，第二阻力位13332点。最后来关注一下道指在未来数个交易日内的走势。如技术指标所示，道指中线的涨势受阻，回调信号十分明显，但短线趋势不明，所以投资者目前不宜入市交易。基本面上，美联储主席伯南克上周五没有给出会很快采取刺激措施的暗示，让投资者略感失望，但他保留了未来进一步放宽政策的可能。作为美联储9月货币政策会议召开前的最后一份重要的经济数据，本周五的非农就业数据将受到投资者的密切关注。而欧洲方面，市场主要的聚焦点仍然在欧洲央行周四的利率决议上。倘若欧洲央行行长德拉基周四如期公布购债计划的细节，那么道指将有望再次挑战年内的高位。反之，若欧洲央行继续无所作为，那么包括道指在内的众多高风险资产将极有可能面临一波极其强劲的跌势。免责声明：本文中的分析观点或其他资讯均为金钱豹市场评述，不构成对您的交易建议，仅供参考。投资时请谨慎决策，风险自担。谢谢您的观看，我们下次再见。